为了奖励自己每天勤奋起早，特意花了100做了睫毛美甲大全套，晚上亲自下厨做了羊蝎子火锅，记录北京29岁不上班在娘家蹭住的真实生活。Hello 姐妹们，胖圆的小日常又来了，还是如你们所见，我还在娘家住，具体入住第几天我已经不知道了。大哥也追随我一起过来了，其实他完全可以把孩子洗漱好送到幼儿园再去上班，但是现在呢，他谁都不跟，就找我。这几天处感情了，一整个是粘上我了。我跟他说爸爸送妈妈接，他是怎么都不干。他可能是认为我送就一定还会是我接，因为头进幼儿园他会跟我说这么一句话，他说妈妈你站在原地等我，我一会儿吃个饭睡个觉就出来了。今儿个我换了一家早点铺，我才知道原来杨洋这么受欢迎呢，很多人特意跑大兴机场去吃。刚我吃的时候就听别人点说糖油条和炒肝，我瞬间就后悔了，我点餐的时候怎么是没看见呀？别人说什么我也得给补回来。基本上光盘行动，吃饱喝足，精神饱满，回家就开始叠衣服，主要是早晨着急忙慌，试了好几套都不合适，弄的是手忙脚乱。我觉得我给他买的都还行啊，可是怎么穿都不舒服，不是大了就是长了，大清早的给我整一身汗，完事儿熬不住了就睡了一觉。这遮光帘是又遮光又不遮光的感觉，我呢是轻易不会把它换掉，因为它是我妈10年前特意跑挺老远给我买回来的，它的价值已经远超它的作用了。我儿子上了幼儿园，他一天的作息正不正常我不知道，但是我这早饭的时间是真的是按时按点了，7点半送，头8点前我都已经炫完饭了。前2天呢，有人跟我说肉眼可见的我的脸是瘦了，说实话瘦没瘦咱真不知道，但是是真累呀。这2天大哥还特别忙活，动不动就加班，没时间顾我。我这边3点接完孩子就一直是我带到入睡，可以说是非常之忙的，因为我确实是没怎么弄过嘛，突然就接手了，有点慌慌张张不知所措。现在差不多1点左右，收拾完抽个空去做个美甲美睫来奖励自己，好嘛，停好车一看，一根大杆子杵在那儿，也懒得挪了，直接就爬在后座下来的。这次我找了一个新的美甲美睫店，基本上这2项加起来100来块。到了先泡脚，今儿个是做脚丫子，夏天快过去了，再做一次咱就明年见了吧。美甲师一直问我这样可以吗，那样可以吗？我说没事儿，全你做主。我是觉得吧，几十块钱咱都无所谓，没那么多事儿，能做上就行，别挑了。选了从来没尝试过的淡紫色。这会儿呢不到2点，躺着准备接毛了。我说我要3点接孩子，能2点半完事儿不？姐姐说没问题，还很诧异的问我你都有孩子了？结果接完了告诉我2点40多了，妈呀，10多分钟我再开车再找车位再下车再接他，有点措手不及呀。姐看我着急说不行，咱别吹干了，直接你开车开着点窗户吹吹。幸亏我小时候有体育特长生的底子，8个人短跑那时候跑了个第6，还真就刚刚好，咱没迟到。接着之后我儿子就说妈妈这眼睛是怎么了？该说不说，这次确实有点太浓了，而且也不太舒服。我们俩前点进门，我订的叮咚买菜的菜也到位了。今儿个中午呢我就有这个想法了，大哥不是也挺辛苦吗？天天加班，我要给他做顿饭，感动天感动地，看看能不能感动他。亲手炖羊蝎子我确实是不太有实力，但是我刚看叮咚上就有成品，还挺便宜，买了点配菜准备操持一顿。幼儿园是真没白上，回来就知道自己洗手，虽然以前也知道，但是真没这么听话。给他热上一瓶鲜奶，我就准备进厨房备菜了，说的是挺专业，备菜俩字其实就是俗称加工。3分钟羊蝎子出锅了，我不说你不说，谁知道咱买的是半成品，不告诉大哥咱都不知道。这么看我的睫毛是不是很浓，2把扇子似的。我刚看菜也都不贵，就随便下单了点，一会儿涮着吃。别看我不会做饭，但是我会搭配，肉配菜绝美。这个黄色的蘑菇咱没吃过更没见过，一会儿尝尝是怎么事儿。刚说整理一下发型，准备给你们录几件新买的衣服，哥们儿就跟我说他饿了。此哥们儿非比大哥，是家里的这位小老弟，我的拿手好饭煮蝴蝶面。突然想起来他这么一说，我好像中午也没吃饭也饿了，赶紧吃了一口面包。昨儿给他做的呢是忘了放酱油和盐了，今儿个咱都给补上。他边端走还边问我呢，妈妈今天没忘吧？我说没忘，都给你放了，而且放了双倍，昨天的也给你补上了。他说那谢谢妈妈啦。你们猜这会儿我们俩干啥呢？没错，咱也是画上画了，咱也是毕业很多年之后又开始完成作业了。我猜你们当妈妈的也应该都给孩子弄了个11的画或者是手工吧。手工咱真没那实力，画画已经是尽力了。实话说我的本意是不准备参观别人的得了，结果孩子回来跟我说妈妈别人今天拿了妈妈给画的红旗我都没有，我好伤心呀。那我找个黑色这是黑色吗？好嘛，我从网上是一顿查，一点一点对着找了一个最简单的款式，一顿忙活，天时地利人和，多亏大哥今儿个加班，羊蝎子做好还没回来吃呢，要不然我肯定这会儿在那炫饭呢，不会捣鼓这个。当，别说别管别问，请夸我求求了。未来的路很长，请你们见证我未来的进步，谢谢。天都黑了，大哥还在搬砖，我们俩左顾右盼，总算是进了家门了。不嘞，儿子小黄鱼儿。结果人家连看我的饭都没看，直接就喊他儿子去吃他买的小黄鱼儿。趁他喂他儿子的功夫，我把火一开，这才跑过来开始表演，一顿夸我。媳妇儿，你做的，呵，挺香啊。你洗菜吧？哟，菜是我洗的，这蘑菇是洗，这一看是洗了，根儿都切了。这肉不赖啊。
幸亏我生的是男孩，这要是个小棉袄，是不是家里就没有啥事儿了？天天得抱着他闺女稀罕。但丝毫不影响我算饭，一点没影响我心情。该说不说，这羊蝎子肉是真挺多。我妈又没在家，等我妈在家了，我也得给她安排一顿。说什么也不能亏了我的娘家妈，毕竟咱现在住人这儿呢，对不对？有人跟我一样吗？特别喜欢吃蒜香菜，觉得特别好吃，臭香臭香的。大哥在那边喂孩子，我在这边吃一口给他一口，给他喂的是直问我媳妇儿，你说实话，又给我做饭又喂我吃饭，是不是有什么亏心事儿对不起我了？对了，还有这个骨髓，你们爱吃吗？我超爱，每次都抠着半天。800年不做一次饭，弄这么一回还挺上瘾，主要是我觉得成就感满满。终于理解为什么每次妈妈做饭都希望光盘了，要是剩下一大堆的话，确实是挺添堵，觉得自己特别失败。今儿个我跟大哥我们俩嘁了咔嚓一顿炫，算是全部都光盘了，非常之成功。也不知道是谁买的桃，像是在山姆买的那个，掰了半天也没给分离，挺好吃。吃饱喝足，我们仨就来出租屋看了看，好几天都没回来了，想着来瞅瞅。门口一堆的快递，幸亏是回来了，拆了得有10多件衣服吧，顺便再显摆一下新的美甲。这个就是我昨天去超市穿的那件吊带裙，有点厚度的，秋天穿正合适。我发现北京真的是没有几天的秋天，夏天嗖一下就冷了，感觉还挺显瘦的，也可能是我最近真的是累瘦了。骑着我们心爱的小车车回娘家。哦对了，这几天开始陆续的搬家了，瞧瞧就是已经挂我身上了，很黏我。最近婆婆又给了个红包，让大哥去给咱买了个大榴莲，这次的理由是快过季了，赶紧吃。昨儿跟我问了问，说是汤泉的榴莲陆续下架了，咱今年还没吃够呢呀。你们觉得我长大了吗？我居然会做饭了，地不地道？